要在这里开毒趴，而且要发现到可能有吸毒的，可能有毒品的，怪怪的，你要通知我们。没问题，就分析了。好，没问题。如果没有的话，这个罚则很重。我知道，最高会罚到100万，还是会停止营业这件事。很麻烦。现在有这种 KTV 设备，防疫期间就不要去使用。好，没问题。因为这个我们刚刚讲的，这个是最直接的传染源。好，那万一病毒一停留，就2个礼拜20天，这个可能接触的人会很多。没问题。所以这部分再请你们。好，我们等一下会再落实跟各位员工。